大家好，一提到亚利桑那州，不知道您想到的是什么？仙人掌、大峡谷、沙漠、凤凰城、台积电，还是 UFO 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您想到的第一个词。亚利桑那州位于美国西南部，总面积29.52万平方千米，常住人口为715万，首府为菲尼克斯，另一凤凰城。其他主要城市有图斯、梅萨、斯科茨戴、格兰戴尔等。一、历史。亚利桑那州早期是印第安人居住地。1539年，西班牙人首次到达此地，并对当地印第安人进行传教。18世纪至19世纪早期被西班牙人殖民者统治。1821年，墨西哥脱离西班牙获得独立，亚利桑那州成为墨西哥领土。1848年美墨战争后，被迫割让给美国。1912年加入联邦，成为美国第48个州。亚利桑那州是二战期间德国战俘营和日裔人拘留营的所在地。德国战俘营位于菲尼克斯，日裔人拘留营位于图森。二、地理。亚利桑那州位于美国东南部，东部与新墨西哥州相连，南部与墨西哥接壤，西隔科罗拉多河与加利福尼亚州相望，西北接内华达州，北临犹他州。总面积29.52万平方千米，比广西面积大一些。亚利桑那州北部是科罗拉多高原，南部为山脉、盆地和沙漠。由于地势起伏较大，该州气候变化很大，但大部分地区雨量稀少，晴天较多，极少降雨。首府菲尼克斯，夏季温度通常在38摄氏度以上，冬季温度则在15摄氏度左右。由于科罗拉多河流经亚利桑那州，因此该州主要城市并不缺水。如果对科罗拉多河风水争议感兴趣的朋友，可以自行查阅相关资料。亚利桑那州不实施日光节约时间，是美国两个不遵守夏令营时的州之一，但该州东北部的纳瓦霍印第安保留地却遵守夏令营时。亚利桑那州交通网络发达，拥有众多的高速公路和洲际公路，也有多个机场，其中菲尼克斯千港国际机场是州内最大的机场，也是该州最繁忙的航空枢纽。另外还有图森国际机场和斯科茨戴机场等。三、经济。2022年亚利桑那州 GDP 为4590亿美元，全美排第18名。亚利桑那州以矿产、电子、旅游等产业为主。亚利桑那州拥有自由港、麦克莫兰、安富利、安森美等八家全球财富500强公司总部。由于亚利桑那州紧邻加州，也吸收了很多从加州外溢的产业。亚利桑那州的半导体、微电子、信息技术、生物科技等高科技产业比较发达，英特尔、塞普拉斯半导体等都在亚利桑那州设有制造和研发中心。台积电在菲尼克斯投资的首座晶圆厂计划于2024年开始量产，已动工的第二座晶圆厂计划于2020年开始生产3纳米制程芯片。这两个晶圆厂的总投资为400亿美元，是亚利桑那州历史上最大的外国直接投资。亚利桑那州的电费原本就比较便宜，又因该州日照充足，太阳能在该州发展迅速，得益于太阳能设备的成本越来越低，该州电费成本进一步被压低。亚利桑那州主要农副产品为棉花、小麦、生菜、菠菜、葡萄、西瓜和乳制品等。根据美国人口普查局2021年数据，亚利桑那州家庭收入中位数为65913美元。四、文化。根据美国人口普查局数据，2020年亚利桑那州常住人口为715万，其中白人占 50.9%， 非裔美国人占 5.4%， 拉美裔占 32.3%， 亚裔占 3.8%， 印第安原住民占 5.6%， 混血儿占 3.1%。 该州大部分人是空桥普及后的移民，西班牙语是该州的第二大语言，天主教在该州的信徒最多。亚利桑那州大约四分之一是印第安保留地，包括美国最大的纳瓦霍族保留地，拉美裔移民也在该州占比较大，因此亚利桑那州融合了印第安人文化和西班牙裔文化，代表着美国西部的特有文化。亚利桑那州的音乐起源于北美原住民音乐，后来又融入了拉丁音乐。亚利桑那州有著名的蓝草音乐节。亚利桑那州拥有美国四大主流运动联盟的俱乐部：篮球、菲尼克斯太阳队、美式足球、亚利桑那红雀队、棒球、亚利桑那响尾蛇队、冰球、亚利桑那土狼队。
另外，亚利桑那州是 UFO 热点地区，有许多目击事件和传说。五、旅游。亚利桑那州著名景点推荐如下：一、大峡谷国家公园。大峡谷是科罗拉多河切割岩层形成，被认为是世界奇观之一。公园分南北两部分，南园一年四季开放，旅游设施完善，是90%旅客的选择。但交通工具只能到达大峡谷的边缘，只有步行小道才可以到达峡谷底。如果没有充沛的体力，将无法享受谷底的美景。日出日落时，大峡谷的色彩变化非常壮观，一定不要错过。北园只有夏季开放，自然环境也保持得比较原始，没有任何交通工具可抵达。渴望前往的朋友需做详细的旅游攻略。二、塞多纳，以其砂石在日出或日落时的橘红色光芒而闻名，吸引了许多徒步旅行与自行车骑行爱好者。长期以来，塞多纳一直被视为既神圣又强大的地方，身心灵者纷纷涌入该地区，利用这里发现的 New Age Vortexes 来平衡心灵。如果您发现，在无尽的美丽之下，跳动着一颗治愈的心，或冥想，或瑜伽，或其他仪式，请不要感到惊讶，并表示尊重。三、石化林国家公园。石化林国家公园是世界上最大的硅化木森林，公园内除了化石木以外，还有成为彩绘沙漠的厄利景观和早期印第安人的遗址。四、萨瓦罗国家公园。萨瓦罗国家公园的主要景观是遍地的各式沙漠植物，包括众多仙人掌在内，园内也有许多早期印第安人留下的岩刻。其他受欢迎的景点有棕红悬崖国家纪念碑、羚羊峡谷、纳瓦霍族保留地、纪念碑谷、汉瓦苏湖、菲尼克斯动物园、胡佛大坝、马蹄湾、巴林杰泳池坑等。亚利桑那州必尝美食推荐：墨西哥卷饼、炸面包、热狗、仙人掌果汁等。亚利桑那州有丰富的户外活动，一流的高尔夫球场、精彩的体育赛事、低廉的住房和食品，每年冬天吸引大量老年人前来该州养老，特别是那些患有呼吸道疾病和风湿的老人。六、教育。根据 QS 世界大学2023年排名，亚利桑那州立大学排第219名，亚利桑那大学排第262名。根据 US News 2022至2023世界大学排名，亚利桑那州立大学排第156名，亚利桑那大学排第108名，其他大学有北亚利桑那大学等。亚利桑那州立大学是菲尼克斯大都会区的一所公立研究型大学，也是美国学生最多的大学之一。其优势学科为商学、社会科学、生命科学、教育心理学等。亚利桑那大学是一所位于图森市的公立研究型大学，其优势学科为医学、天文学、植物学、环境科学等。总结：亚利桑那州位于美国西南部，首府为菲尼克斯，以大峡谷国家公园、半导体产业以及炎热的夏天和温暖的冬天而闻名。旅游建议避开夏季，如果选择徒步的朋友，请涂好防晒，务必保持体力，注意昼夜温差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点赞、关注，以防迷路。后续会陆续更新其他州介绍。如果您觉得对您的朋友有帮助，请转发。下期带您穿越到伊利诺伊州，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见。